我们昨天公布这个混打，是从第一类至第三类开始可以间隔八周，但是其余对象是间隔10到12周，是想问一下说，会有出现这样子落差的原因？我们现在并没有宣布说哈一到三类的哈就可以来开始混打哈，是专家建议哈，如果要开始做哈，以这个一到三类的哈来做一个哈优先了哈，那但我们还是要看这相对量的一个分配。好，然后第二，为什么这样？一扎这些人就相对他接触病毒的频率跟可能性高，所以让他能够哈及早有两剂完整的保护力，哈，这个是。那为什么其他人没有？因为长期整个社会我们来看，就是说我们要让社会整体第一剂的保护力多，因为我们大部分来看起来，若以一个简单的哈，当然这是举例了哈。如果说你打了一剂哈，有60%，打了2剂有80%，譬如这样说好了。好，那我让100个人哈打了这第一剂哈，那等于就是有哈60%×100。那如果我让这100哈这100剂分作2个人打，那就50人×100%，那相对的社会的整体的保护力相对的低。好，所以目标是要让第一剂打的人多，好，但是也不会牺牲掉哈第二剂可以打，不会让他打不到。所以在第二季我们只把它时间延后，因为根据很多国家相关施打的一个经验哈，这样的一个情况效果并不会减低，那有一些疫苗反而拉久了效果反而是好。